头呢也联系了一些人，这有啥说啥。我倒没有想跳槽的意思，但是吧，我也寻思，那咱自己也得吃饭呢。我这样式的，我就给那个哥们儿发了个信息，我说你看你那头是不是现在还在做？我说有没有合作机会？他说唱哥，不好意思，我这头呢不做这个某音了，啊，我这头现在做别的，但是我在某音上呢有资源，因为他做过某音。他说我有点资源，有点人脉，如果你真想来的话呢，我可以把我的人脉和资源全推给你。因为毕竟我看你也很多年了，我肯定全力帮你。我说行，我说你有这句话就行。我说那个，我说我这头呢有可能还没解决完，那时候我还没解封，还没谈好。我说有这句话就行。然后这时候呢，我就去联系官方人员，我确定一下，我说我是不是10月份到期？他说是。我说我10月份到期之后，我是不是就是自由人？啊？我就想去哪儿去哪儿，他说，严格意义上来说是的，就我合同到期了，就是你想去哪儿去哪儿，咱就没有合同了。我说你这样式的，我说我也没别的意思，我心平气和说的，因为没什么吵的。我说你看啊，我很心平气和。我是咋说的呢？我说你看我得吃饭，我得挣钱，我也不能坐吃山空。我说你看看现在是官方是什么态度？行的话呢，我说我还是愿意回来播。我说，毕竟这是老东家，我干了7、8年了，我实在是不想要我，或者说怎么地了，你回不来了。我说，那我也得吃饭，我到时候别说，我这时候有点啥事儿，好像是，啊，我找茬啥，我先提前打好招呼，我也得吃饭，对吧？我是啥想法呢？我觉得大家就是合作关系嘛，我在哪个平台直播也是为了挣钱吃饭，没必要闹僵，就没必要说。咱俩有什么深仇大恨，以后不相往来？我说也没必要，毕竟我说我在斗鱼7、8年了，对吧？这也是有感情的。我说看看，我说是不是？我说是的话呢？我说你，他说然后那个我运营嘛，就说串哥你别着急，我帮你问问。我说我没着急，我说但是我说我也不能这么一直待着，我得吃饭嘛。那我说的也是实话，也没带节奏。我说那我也得吃饭呢，哎，就这么回事儿。然后转过身来，我为啥说人一顺啥都顺呢？我直播间解封了，解完封之后，这不孙权也是来沈阳，我们也顺道。然后就在这个过程中呢，某音那小子又给我发条信息：“串哥，你看，我现在在某音开了个经纪公司，我刚开了。你那天不跟我说你想签吗？你可以来我这儿，好事就全过来了。”我说：“那有什么政策？”他叭叭叭叭叭叭叭给我说一堆政策。所以说。人不顺的时候吧，就特别不顺；人要顺的时候特别顺。所以说，我开直播第一天就说了，这个事情都是这2天发生的，你知道吗？发生的。我开直播第一天的时候我就说，我说一个人没有一辈子是大起，但是也没有一辈子是大落，就像下雨一样，越大的暴雨它下的越狠，第二天的天就晴的越厉害。人生也是一样，你人生低谷，我就不相信谁一辈子能倒一辈子霉。你买彩票，买双色球。你也不可能说一辈子不中奖，那好歹特别号码中5块还是有可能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我觉得就之前的低谷，不一定都是低谷，它肯定会有高谷。所以说我心态一直都很平和。你像我被封那一个月，然后我就出门跟他们玩嘛，他们就说我看不出来你像被封那样啊。我说第一，男人得担事儿；第二，也没必要啊。我说人得装事儿啊，是低谷了，当放假了呗。所以说好事随时就来了，所以说，我想跟大家说一个啥，就是你现在有可能说也有经历过像我这种工作、事业或者一些现实中事情，你有点不顺，别慌也别气，早晚他得有好事，对吧？完，我觉得我这个态度是正确的，这真事儿是今天发生的。说川哥，我开经纪公司了，你要不要来？完我也得说我那我。我给自己多留几条路，也不是说我这人有外心，也不算是我是什么带节奏。那我得问问，我说你让我去，你得给我啥好处啊？那问问总没毛病吧？啊，你来了，我给你如何如何待遇啊？怎么地的？哎，我说行，我说我考虑考虑。那因为我的合同跟小象依然是10月份到期，为什么没有续约呢？如果小象还想续约我肯定是第一是小象。啊，
你能明白这意思吗？我肯定第一还是小象，我还是第一是斗鱼。所以说这个都等合同到期再谈，因为我们小象签三年，今年正好第三年，到时候合同再谈，我们谈怎么弄，怎么做，可以的话双方达成协议，我肯定还是以小象为主。那也不是，小象要嫌麻烦的话，他就不可能让我出来。斗鱼要嫌我麻烦，也不可能解封我，还是想要我的，还是想要我，那咱就谈一谈，我尽量不惹祸，对吧？那咱我是来挣钱的，那也不能说就是白玩的吧？这就再谈了，这是我心里话。这也就是最近这个月发生，简简单单的说一下子，里头还有一些细节，但是就大概轮廓基本上就是这么个过程。这就不说了，反正过程就这么个过程。没有没有，谁也不要挟，就是我吧，就是跟他们官方和你们说的一句话，我说我要挣钱，我要吃饭，因为你们也知道我家这个条件吧，这个都很清楚，这又整个车库，我妈一张口就1万1万1万的，然后吧。爹妈吧，爹得退休了，妈还没退休，家里还得整体来说，我妈我爸开个饭店挣个吃喝还行，整体来说总体的钱还得靠我这个顶梁柱，对吧？所以说呢，没有要挟谁，就是我就挣钱。如果说你比方说，我来这儿开直播，你给我20，我去那儿他给我60，那我说我要去60的，20是说你那要挟我，那你也不能这么说。那这是价，谁，对吧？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嘛，对吧？如果说我跟这头是20块钱，我跟你干6年了，那头给我25，那有可能说我看人面子，那5块钱我不挣了，我还跟你干，因为毕竟有感情在。但如果差太多了，人给我3倍4倍，那谁不奔钱使劲儿啊？对吧？感情是有价值的，你不觉得吗？再深的感情，它也有，它金钱也是可以衡量的。咱俩感情好，咱俩感情再好，就是你现实中你哥们儿，你感情好，你俩从小光腚铁娃娃，他也是有价值的。比方说你这头需要个1800的东西，他可以给你不要钱；你要需要个百八十万的东西，他能免费给你吗？感情就是深不深，看价，就跟谁结婚你随礼似的。普通同事200就是值200的感情，稍微好一点的500。发小10002000，有可能说你亲弟弟1万2万，这感情不就是有价值吗？你普通同事结婚，你过去扒随个20万，你不扯犊子呢吗？所以说我没有别的意思，人奔钱使劲没毛病。就像有人说川哥，你这回回来有哎又舔个逼脸回来了，你不挺硬气吗？我想硬气，我兜不硬气。我要是真他妈家里趁个几10个亿，我谁都不屌。我能拿逼眼看人，咱家没那条件，我谁都没妥协，我向人民币妥协，我向现实中社会妥协。男人向钱低头，我觉得不丢人。我有钱，我他妈可硬了，没钱他妈的拿啥硬啊？我向人民币低头了，没办法，我直播间解开我能收礼，我直播间封着我收不着，我得向人民币低头。如果直播间解开了。斗鱼把礼物系统撤销了，明天不让收礼物，所有主播没有礼物这一行，我还搭着流量，那我妥协啥呀？我来这我疯了，我不得向你们兜里那点鱼刺低头吗？刷个礼物我还得交个义父，硬我可想硬了，我不得向人民币低头吗？我出门得花钱呐，我他妈硬气我没钱，我硬气不起来呀。民宿什么？这是什么情绪房？人家这叫什么叫氛围？你哎，我跟你们说，你们多多检讨自己吧。怎么满脑子都是那种乌烟瘴气的东西呢？正能量一点，有粉灯就是情绪房。操，这嗑唠一点都不正能量。媳妇儿帮我拨一下子，我看孙权他们干啥呢？
我不能开直播过去，我问他两口干啥呢？你帮我播一下，我问他吃啥呀？饿了呀？化妆了是吗？没开那个。你可以戴口罩，戴口罩了。对的，是我太高了吗？哎呀，我靠，睡觉睡的。大啥呀大？没查没查有没有蒜头？没查，没查。这，哎，我咋感觉挺矮的呢？求教必须打。存单拿着了吗？啥存单？是啥呀？楼下全是商场吃的。不是，你想吃啥？咱搜一下子。八万八。想奔什么类型的？八万八。炒菜、火锅、烤肉、烤串儿啊，还有啥？自助。你要啥买啥。一个人走吧。我把房卡拿上，那个这个是电梯卡，这个是我们钥匙。一样大，就是多个这逼玩意儿，没人看。多十块钱，多十块钱。今天给的是一个价，都按一个价给的，118。明天说你要住的话，给我120，你多两块钱。那屋里有凳子吗？大是一边大的，一个大小一边，这是多个电视。这逼玩意看累眼睛，时间长。穿个鞋。不清楚。穿个鞋。把出来拉去。嗯，啊，我穿反了，操。我那个几我六，你记好了，你房间号。大的下垂吗？那废话，你老么大。